苏家每一个女子在及笄的那天，都要用铜钱封住七窍，躺在祖坟边上睡一整夜。这种古怪的仪式，是为了让地下的老祖宗显灵，告知后辈将来要嫁给谁。当年我的姐姐苏瑶，就是通过这种方式被许配给了富可敌国的钱百万。等到轮到我苏浅的时候，7枚铜钱才刚刚压在眼皮上，我就清晰地听到祖坟里传来一道苍老的声音：昆六断地成在，啥也别干，躺着就能赢。第二天清晨，我睁开眼，发现那7枚铜钱竟然整整齐齐地摆在我的手心里。与此同时，宫里选秀的旨意分秒不差地送到了苏家的大门口。我进宫第一天就在想，既然卦象显示啥也别干，躺着就能赢，那我躺平就行了，干嘛非要去争宠呢？前面有那么多珠圆玉润、才华横溢的姐姐妹妹，个个都像是开了屏的孔雀，我这点姿色和才艺，顶多算是一只刚睡醒的芦花鸡。争赢了，要面对一个据说心思比后宫甬道还深的君王，以及一群视我为眼中钉的女人。争输了，最好的结果也是在某个角落里青灯古佛，了此残生。怎么看，这都不是一笔划算的买卖。而这个卦象简直是上天递来的圣旨，是我懒散人生的理论指导和行动纲领。我信了，或者说我选择毫不犹豫地相信。从此我开启了自己梦寐以求的在皇宫这座顶级名利场里吃吃睡睡的咸鱼生涯。新秀女要卯时起床学规矩，我称自己水土不服，夜里盗汗，每日必睡到日上三竿，教养嬷嬷的脸黑得像锅底。但看我只是个不起眼的小才人，又住在冷宫隔壁这鸟不拉屎的地方，也懒得与我计较。结余贵人组织诗会，差人送来请柬，我回信说自己才疏学浅，当众吟诗会紧张到口吃，去了只会丢了主办人的脸面。几次三番下来，再没人愿意自讨没趣。选秀不去，向皇后请安时称病，皇后身边的长侍宫女来探望，我就提前用姜片擦红眼眶，装出一副病得只剩半口气的模样，愣是把人给唬了回去。皇上偶尔兴起，翻了我那块积了灰的绿头牌，进士房的太监还没走到我的小院门口，就能听到里面传来惊天动地的喷嚏声和撕心裂肺的咳嗽声，声大的让传旨太监都心生不忍，回去复命时总要添上一句：苏才人病势沉重，恐有碍龙体安康。后宫的妃嫔们为了那一点雨露恩宠，为了家族的荣耀前程，斗得跟乌眼鸡似的。今日你用一盒香膏害我失了腹中胎儿，明日我用一件旧衣构陷你与侍卫有染。刀光剑影，无声无息，却比沙场上的真刀真枪还要血腥。而我就在冷宫隔壁那个墙皮斑驳、杂草丛生的小破院里，把一张破旧的躺椅搬到唯一一棵歪脖子树下，晒着太阳，睡得天昏地暗，日月无光。我唯一的烦恼就是御膳房送来的饭菜越来越敷衍了。起初还有个荤腥，后来连肉末星子都见不着了。青菜豆腐，豆腐青菜，清汤寡水，寡淡的我觉得自己舌头上的味蕾都要集体叛逃了。我不止一次在梦里啃着流油的烧鸡，醒来时枕边湿了一大片，脸感觉都快吃绿了。直到那天，集万千宠爱于一身的柳云珍贵妃，她那只从波斯国进贡比寻常妃嫔还要金贵的纯白波斯猫血团丢了。整个皇宫仿佛被捅了马蜂窝，全宫上下鸡飞狗跳的找猫，太监们提着灯笼，宫女们尖着嗓子一声声血团的呼唤，此起彼伏，穿透力极强，硬生生把我沉浸在午睡梦乡中的人给吵醒了。我顶着一头睡得乱糟糟堪比鸡窝的头发，满脸起床气地推开那扇一推就吱呀作响，仿佛随时要散架的破院门。门外几个小太监正焦急地在墙角翻找，我皱了皱眉，随手从歪脖子树上折了根细长的树枝，蹲下身在满是尘土的地上划拉了几下，像是在演算什么复杂的公式。我的声音带着刚睡醒的沙哑：别找了，去御花园东南角那座大假山的第3层有个石头缝，猫在里面睡觉呢。是。路过的宫女太监们像看一个刚从冷宫里跑出来的疯子一样看着我，有个领头的小太监甚至轻蔑地嗤了一声，眼神里的怜悯和鄙夷毫不掩饰。我浑不在意，打了个大大的哈欠，转身缩回院子，把阔门一关，继续我的午睡大业。不到半个时辰，
我的院门被敲响了。这次的敲门声，礼貌却又带着一丝急切。柳云峥抱着失而复得的雪团，俏生生地站在我院门口，他身后跟着一大群工人，个个都屏息凝神，大气不敢出。贵妃的脸色像是打翻了的调色盘，红一阵白一阵，惊疑、审视、忌惮交织在一起，精彩纷呈。你是怎么知道的？我揉着惺忪的睡眼，懒洋洋地靠在门框上，答得理直气壮。算的。第二天，我的午饭里稳稳当当的多了一只油光锃亮的烤鸡腿。没过几天安生日子，柳云峥又来了，这次却是气势汹汹，带着一大帮人直接冲进了我的小破院。苏才人，是不是你搞的鬼？他精心养护，从西域移栽来的那片珍品牡丹，一夜之间全都蔫了，花瓣凋零，散落一地，仿佛被抽干了所有生气，景象凄惨。我正蹲在墙角，饶有兴致地研究一群蚂蚁如何齐心协力地搬运一只死去的蚱蜢，对眼前的阵仗恍若未闻，连头都没抬。我伸出手指点了点西南方向的花圃，那片花圃的根底下挖3尺，埋了个布偶小人。柳云峥将信将疑，但还是命人去挖。锄头下去没几下，果然从湿润的泥土里挖出了一个用黑布包裹、扎满了银针的布偶。布偶上用朱砂歪歪扭扭的写着柳云峥的生辰八字。他瞬间血色尽失，脸白得像一张纸。谁干的？我站起身，拍了拍手上的泥土，目光越过柳云峥，落在了他身后一个不起眼的宫女身上。你宫里那个惯常穿一身碧绿罗裙，眉心总爱画一朵精致花钿的宫女。柳云峥猛地回头，那宫女一声跪倒在地，面无人色。柳云峥带人杀气腾腾地走了，那眼神仿佛是要去撕了谁。据说当天晚上，贵妃宫里就揪出了一个潜伏多年的眼线，是他父亲在朝堂上的宿敌安插进来的。我的午饭自此正式升级了，2荤1素1汤，外加一碟造型精巧、甜而不腻的桂花糕。后宫里关于我的风声开始悄然流传。冷宫边上那位有点邪门啊。什么邪门？我看就是会点江湖术士的把戏，8成是蒙的吧。蒙，1次是蒙，2次也是蒙。你当贵妃娘娘是傻子？皇后娘娘的偏头风犯了，这是她的老毛病，一到阴雨天就发作。御医们使尽了浑身解数，汤药、针灸轮番上阵，却只能略作缓解。疼起来的时候，皇后整宿睡不着，凤仪宫上下愁云惨雾，宫人们连走路都踮着脚尖。不知是哪个多嘴的宫女，在皇后身边伺候时，小心翼翼地提了一句：冷宫边上那位苏才人似乎有些奇特的本事。病急乱投医，皇后抱着一丝微末的希望，派了身边最信任的常嬷嬷亲自前来。苏才人，皇后娘娘的头风。我正躺在自己那张自制的咯吱作响的破躺椅上晒太阳，舒服的哼哼唧唧，连眼皮都懒得抬一下。枕头底下。常嬷嬷一愣，什么枕头底下？她常用的那个绣着凤穿牡丹的软枕底下，压了块刻着莲花纹样的羊脂白玉。那个玉拿走，找个荷花池扔进去，越深越好。那块玉是先帝赏赐的，皇后珍爱异常，日日枕着入眠。常嬷嬷脸上写满了不信，但还是半信半疑的回去了。第二天，凤仪宫传出惊人的消息，皇后娘娘安安稳稳地睡了个好觉，醒来后头不疼了，神清气爽。那块玉佩也确实被发现压在枕芯的夹层里。这下我的小破院彻底成了后宫的焦点，送东西的太监宫女几乎要踏破我那道本就摇摇欲坠的院门。皇后赏的上好锦缎，一匹匹光彩夺目，贵妃送的通透玉镯，温润喜人。就连一直对我爱答不理的御膳房也开了眼力劲儿。总管太监亲自提着食盒上门，笑得一脸谄媚。我的小饭桌前所未有的丰盛，红烧狮子头，清蒸鲈鱼，水晶虾饺，佛跳墙。我摸着自己日渐圆滚滚的肚子，忧伤地叹了口气。唉，看来这咸鱼躺平的好日子是要到头了。麻烦如期而至，柳云峥看我的眼神越来越不对劲了，那是一种混杂着忌惮、嫉妒和赤裸裸算计的复杂光芒。这日他在御花园偶遇我，脸上挂着皮笑肉不笑的表情。苏才人如今可是宫里的大红人，
连皇后娘娘都对你另眼相看呢。我正低着头，专注地盯着石板缝里顽强钻出来的一棵狗尾巴草，思考它究竟是如何完成这生命奇迹的。贵妃娘娘过奖，不过是运气好罢了。是吗？柳云峥向前逼近一步，身上那股浓郁的、有些呛人的香气，熏得我鼻子发痒。那妹妹不妨也帮本宫算算，本宫何时能为皇上诞下龙子？四周瞬间安静下来，所有路过的宫人都竖起了耳朵，连呼吸都放轻了。这问题刁钻又恶毒，算准了是妖言惑众，扰乱后宫；算不准就是欺瞒贵妃，同样是死罪。我没回答，反而结结实实地打了个喷嚏。我揉了揉发痒的鼻子。贵妃娘娘，您要不还是先找个太医瞧瞧身子吧。柳云峥脸色骤变。你这是什么意思？我的表情无辜的像只小白兔。您身上这特制的熏香里头，是不是掺了麝红花粉？这东西闻得久了，怕是对子嗣不太容易有孕。柳云峥的脸瞬间惨白如纸，指甲深深掐进掌心，死死地盯着我，那眼神恨不得把我生吞活剥。当晚，我那扇饱经风霜的院门被拍得震天响，几个凶神恶煞的嬷嬷闯了进来。苏才人，你好大的胆子，竟敢在贵妃娘娘的香粉里下毒，跟我们走一趟。柳云峥的宫里灯火通明，气氛凝重如冰。他歪在软榻上，脸色阴沉的能滴出水，旁边跪着一个瑟瑟发抖的宫女，正是之前被我指认过的眉心画着花雕的知香。苏才人，人赃并获，你还有什么话说？那宫女知香立刻指着我，声泪俱下的哭喊：就是他，是他指使奴婢在贵妃娘娘的香粉里加东西的。我困得打了个哈欠，仿佛眼前这场关乎我生死的大戏，还不如周公的约会来得重要。贵妃娘娘，您这是打算屈打成招？我懒得跟他们废话，直接伸手指了指柳云峥梳妆台上一个不起眼的黑漆罗圆小盒子。那盒子里的东西你也用了很久了吧？柳云峥眼神一凛。你想说什么？那香膏用的是南疆进贡的美人醉花蜜，确实有养颜奇效。不过它偏偏与您每日必饮的雪山参茶相冲。参茶性热，花蜜性寒，寒热在你体内日积月累，久积成毒。柳云峥猛地坐直了身体。一派胡言！御医只会奉命检查香粉，却不会想到去查你每日入口的饮品和外用的香膏，更不会想到这两样看似无害的东西凑在一起竟会相冲。我的目光平静如水，缓缓道来：您最近是不是夜里时常盗汗？晨起总觉得心口烦闷，就连月事也变得不太准了。柳云峥的脸色由白转青，再由青转紫，死死地攥紧了拳头，骨节泛白。他没有说话，但他剧烈起伏的胸口和颤抖的嘴唇已经说明了一切。我最后叹了口气，像是为这场闹剧画上句号。那个知香宫女收了你对头500两银子，在香粉里加的不过是些引人过敏的普通花粉，最多让您起几个无伤大雅的红疹。真正日夜损害您身体的，恰恰是您自己最珍视的这2样东西。满是死寂，连呼吸声都听不见。柳云峥像是被抽干了所有力气，颓然瘫倒在软榻上，无力地挥了挥手：都滚出去。第二天，柳云峥称病，闭门不出。那个叫知香的宫女无声无息地从宫里消失了，仿佛从未存在过。我的午饭规格又升了一级，多了一盅据说由皇后娘娘亲自吩咐，特意赏下来的极品官宴。平静的日子没过几天，一个更大的浪头劈头盖脸地打了过来。年仅8岁的二皇子在御书房读书时，突然口吐白沫，浑身抽搐不止，转眼就昏迷不醒。整个太医院的御医都被惊动了，会诊了1天1夜，却查不出任何中毒的迹象。皇上龙颜大怒，下令彻查，查来查去，所有的线索竟然都诡异地指向了我，一个在御书房当差的小太监招供，说前几天曾看见我鬼鬼祟祟的在御书房附近转悠，还在墙角下埋了什么东西。禁卫军在我那个杂草丛生的小破院墙角下挖出了一个扎满了银针的桐木小人，小人背后赫然刻着二皇子的生辰八字，巫蛊压胜，谋害皇子，这是诛九族的死罪。我被沉重的铁链锁着，一路拖到了御前。养心殿里，
气压低的能将空气冻结成冰。皇上端坐在龙椅之上，面沉如水，看不出喜怒。皇后在一旁不住地垂泪，而柳云峥的嘴角泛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冰冷的笑意。皇后在一旁不住地垂泪，而柳云峥的嘴角泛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冰冷的笑意。苏才人，你可知罪？不知。人证物证俱在，还敢狡辩？那桐木小人就是铁证。我缓缓抬起头，迎上了玉座上那双深不见底的眼眸，他也在看我，眼神里没有愤怒，只有一片深不见底的探究。皇上，那桐木小人不是我的，上面的生辰八字是错的。胡说！二殿下的生辰八字，宫中谁人不知？丙午年丁卯月戊辰日庚申时。我平静地将正确的八字报了出来。而那个小人上刻的是丙午年丁卯月戊辰日庚午时，时辰错了一个字，差之毫厘，谬以千里。大殿里响起一片压抑的抽泣声，皇后的哭声戛然而止，皇上的眼神瞬间锐利如鹰。内侍总管慌忙拿起那个作为铁证的桐木小人，凑到烛光下仔细查看，脸色瞬间变得煞白。内侍总管慌忙拿起那个作为铁证的桐木小人，凑到烛光下仔细查看，脸色瞬间变得煞白。这一个时辰之差，命隔天壤之别，真正要行压胜之术害人，怎会用错的八字？这栽赃嫁祸的手段也未免太不专业了。柳云峥脸色煞白，强行辩解：强词夺理，谁知道你是不是故意刻错，好为自己脱罪？还有，我打断他，目光转向那个跪在一旁抖如筛糠的小太监。你说看见我在御书房墙角埋东西是哪一天？什么时辰？是三天前有时。3天前有时，我在冷宫后面的那口废井边帮李美人捞她不小心掉下去的金簪。当时在场的有浣衣局的张嬷嬷，还有巡逻经过的禁卫军第3小队队长王虎。皇上派人去问一问便知真假。小太监瞬间瘫软在地，汗如雨下。奴才记错了，是4天前。我笑了，笑得云淡风轻。我笑了，笑得云淡风轻。 4天前，内务府的赵公公带着3个小太监来给我送过冬的木炭，他们在我那小院里从申时一直待到酉时3刻，清点搬运，他们4个人都可以作证，我根本就没离开过院子半步。小太监彻底瘫了，一个字也说不出来。养心殿里落针可闻，皇上缓缓开口，声音听不出喜怒，却带着一股不容置疑的威严。苏才人，你倒是很会算，连朕的皇子生辰都算得如此清楚。我低下头，姿态恭敬。回皇上，我不是算的。二殿下满月时，内务府按例造册登记，我当时恰好路过，无意中瞄了一眼，没办法，就是记性好。众人又是一阵无语，这理由简直离谱，却又让人无法反驳。柳云峥的脸已经彻底扭曲变形，那个小太监被拖了下去，等待他的是什么？不言而喻。柳云峥因御下不严，轻信谗言，被罚禁足司过3个月，削减了1半的分力。我被无罪释放，送回了自己的小破院。内侍总管亲自送来大量的赏赐押金，顺便还带来了一道口谕。苏才人，皇上口谕，让您挪个地方住。挪哪儿？乾清宫偏殿。我手里刚捏起的一颗瓜子，啪嗒一声掉在了地上。乾清宫，皇帝的寝宫的偏殿。不去行不行？我苦着一张脸商量道：公公您看，我这儿挺好的，清静自在。总管太监的脸都快抽筋了。我的好才人，您就别为难奴才了，这可是圣意，难为啊。于是我被迫告别了自己的破躺椅和歪脖子树，搬进了金碧辉煌，连空气中都飘着龙涎香的乾清宫偏殿。这里富丽堂皇，熏香暖软，可我浑身都不自在，感觉自己就像一只被扔进了锦缎窝里的土拨鼠。皇上晚上偶尔会过来，但从不踏入我的内室，他也不说话，就坐在外间的紫檀木大案后批阅奏折，或是在灯下看书。我在内室要么撑着脑袋打瞌睡，要么对着窗外的月亮发呆，
百无聊赖地数着夜空中飞过了几只乌鸦。这天他又来了，批完最后一本折子，他疲惫地揉了揉眉心，忽然开口：苏才人，给朕算一卦。啊？算什么？算算朕的江山。我心头猛地一跳，来了，这要命的题终究还是来了。为何要算？算国运是会折寿的。我实话实说，语气里满是真诚的抗拒。皇上英俊的嘴角不易察觉地抽了抽，他沉默了片刻，换了个话题：那便算朕，算朕能活多久？话音刚落，养心殿里伺候的太监宫女们瞬间呼啦啦跪倒一片，头埋得低低的，连大气都不敢出一口。我却长长的叹了口气，一副我就知道会这样的表情。您确定？真的想知道？我无奈的一摊手。挂金1200两黄金，概不赊账，先前后挂。皇上像是被一口气噎住了，就那么直直地盯着我看了半晌，忽然毫无征兆地大笑了起来，那笑声爽朗而畅快，震得殿梁上的灰尘都仿佛簌簌而下。殿内所有人都懵了，他们从未见过皇上如此失态。好一个苏才人。他止住笑，眼底的复杂情绪如漩涡般翻涌。胆子是真够大的。他终究没再逼我算那些要命的东西，只是依旧让我待在偏殿。我就像一个奇特的摆设，一个能让他紧绷的神经在深夜里得到片刻放松的吉祥物。后宫的风向自此彻底变了，再也没人敢明目张胆地来找我的麻烦，也没人敢轻易招惹我。柳云征解禁后收敛了所有锋芒，看我的眼神依旧复杂，却再也不敢伸出爪子。皇后对我很客气有加，时常派人送来些滋补品，其他妃嫔更是将乾清宫视为禁地，绕着道走。我一个位分低微的才人，却住在离皇帝最近的地方，成了一个有名无分的特殊存在。我一个位分低微的才人，却住在离皇帝最近的地方，成了一个有名无分的特殊存在。我不争宠，不搞事，每天最大的烦恼，从今天又是青菜豆腐，变成了中午是吃红烧肉还是糖醋排骨呢？日子像加了蜜的白开水，平淡安逸，还带着一丝丝甜滋滋的味道。直到那个惊人的消息从千里之外传来，南京大旱，赤地千里，流民四起，朝廷连发3道赈灾粮，却如泥牛入海，杯水车薪。钦天监夜观星象，只说星宿错位乃是天罚，却说不出个所以然。民间怨声载道，甚至有流言蜚语，直指天子失德，才引来上天惩罚。朝堂之上为此吵翻了天，主战派要求出兵镇压日益增多的流民，主和派则主张加重赋税，以筹集更多赈灾款。皇上连着几天没有合眼，脸色阴沉的能滴出水来，整个皇宫都笼罩在一片令人窒息的低气压之中。这天夜里，电闪雷鸣，暴雨倾盆，皇上独自站在乾清宫的殿门口，望着漆黑如墨的雨幕，高大的背影显得无比沉重与孤寂。我正抱着一盘新出炉还冒着热气的核桃酥，坐在暖榻上，吃得正香。苏才人，他突然叫我，声音在轰鸣的雨声中显得有些模糊。啊！我嘴里塞得鼓鼓囊囊，含糊地应了一声。你说这天灾当真是朕的过错吗？我费力地咽下满口点心，喝了口茶水顺了顺。皇上，您还信那些捕风捉影的流言？他沉默不语，算是默认。天灾就是天灾，跟人有什么关系？人还能管得住老天爷下不下雨不成？他转过身，深邃的目光穿透昏暗，精准地落在我的身上。钦天监说此乃天罚之兆。我不屑地撇了撇嘴。他们要是真那么会看天象，早就该算出哪天会下雨，哪天会干旱了，还用得着等到现在来抓瞎？皇上闻言竟一时无语。内衣，你看这天灾何解？解铃还须系铃人。老天爷不下雨，那自然是去找老天爷去啊。老天爷不下雨，那自然是去找老天爷去啊。我说的理所当然，仿佛在说一件再简单不过的事情。皇上嘴角似乎抽搐了一下。如何去找？
我拍了拍手上的点心渣，走到皇上身边，与他并肩而立，一同望向外面瓢泼般的大雨。皇上，你有没有想过，南境那个地方是不是有什么东西，惹得老天爷不高兴了？此话何意？我眨了眨眼，我可什么都没说，就是觉得吧，事出反常必有妖。那么大一个地方，说旱就旱得寸草不生，总得有个源头，有个由头吧。第二天，皇上秘密派出了3路心腹，快马加鞭，直奔南境。他们不为赈灾，不为安抚，只为一件事：彻查南境的山川地形，尤其是河流走向，是否有任何异常变动，是否有大型土木工程。半个月后，800里加急密报被送到了养心殿的御案之上。皇上看着密报，久久不语。他的脸色变幻莫测，从震惊到愤怒，再到冰冷的杀意，最终长长的吐出了一口浊气。好一个惹老天爷不高兴！密报上赫然写着：南境最大的河流苍兰江上游，3年前当地豪强柳氏为了引水灌溉自家名下的万亩良田，竟私自耗费巨资，筑起了一道巨大的拦河石坝，几乎截断了苍兰江近70%的水流。下游的10几个州县从此水量骤减，原本水网密布的鱼米之乡日渐干旱。今年天逢大旱，更是雪上加霜，下游彻底断流，这才酿成了民不聊生的惨剧。而那个胆大包天的豪强，正是柳云峥娘家的一个远房表亲，仗着贵妃的旗号，在乡里横行霸道，无人敢管。圣旨下达，快如雷霆，那道截断了生机的石坝被工兵用火药强行炸毁，苍兰江水一泻千里，奔腾而下。柳氏豪强满门抄家下狱，秋后问斩，柳云峥受其牵连，封号被降为平，禁足1年。柳家在朝中的势力也遭到了毁灭性的清洗。1个月后，南境普降甘霖，旱情缓解，流民陆续归乡，一场足以动摇国本的大祸就此消弭于无形。皇上在乾清宫设了小宴，依旧只有我和他2个人，菜很精致，他亲自给我夹了一块鲜嫩的芙蓉鸡片。苏才人，这一次你立下了不世之功，说吧，想要什么赏赐？我放下筷子，表情前所未有的认真。能把偏殿那张名贵奢华的紫檀木大床换成我原来在小破院里睡的那个硬板床吗？那床太软了，我睡得腰疼。皇上捏着酒杯的手在半空中顿住了，他看着我，看了很久很久，最后无奈地叹了口气。苏才人，你真是什么？真是个奇葩。我咧嘴一笑，谢皇上夸奖。日子又恢复了以往的平静。我依旧住在乾清宫偏殿，并且成功地睡上了内务府连夜赶制出来的符合人体工学的特制硬板床。御膳房更是变着花样地给我做好吃的，生怕我这位活神仙一个不高兴，算出他们偷吃了宫里的贡品。只是皇上看我的眼神越来越奇怪，有时像在看一个永远也解不开的谜题，有时又带着点无可奈何的纵容与微笑。秋猎时节，皇家围场旌旗招展，骏马嘶鸣。皇上今日兴致很高，换上一身劲装，一马当先，冲入了猎场的深处。我则缩在看台的角落里，裹着厚厚的披风，对这种打打杀杀的血腥活动毫无兴趣，正抱着个暖手炉昏昏欲睡。突然，一阵急促的令人心惊的马蹄声由远及近。皇上遇险啊！全场哗然，皇后惊得从座位上站了起来，群臣一片慌乱。禁卫军统领立刻点兵，准备冲进猎场救援。整个场面乱成了一锅粥。我被人群的惊呼声吵醒。怎么了这是？才人，皇上在猎场深处遇袭，好像是大虫。大虫？老虎？我心里咯噔一下，睡意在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下意识的，我的手指在宽大的袖袍里飞快地掐算起来，指节翻飞，快得几乎出现了残影。猎场深处，皇上手持长弓，正与一头体型硕大、明显被激怒的吊睛白额猛虎对峙。皇上手持长弓，正与一头体型硕大、明显被激怒的吊睛白额猛虎对峙。猛虎喉间发出低沉的咆哮。皇上握紧了手中的劲弓，眼神锐利如刀，
已经做好了拼死一搏的准备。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皇上别动！所有人都是一愣，连那头蓄势待发的猛虎也出现了一瞬间的停顿。我独自一人穿过了混乱的侍卫群，跑到了最前面。苏才人危险！皇上也又惊又怒。苏才人胡闹，快退后！我却像什么都没听见，眼睛死死地盯着那头猛虎，又用余光飞快地扫了一眼皇上和我周围的地形。我袖子里的手指掐算得更快了。迅雷，风木克土，不对，现在是申时，金旺克木。我嘴里念念有词，神情专注。在那头猛虎彻底失去耐心做势欲扑的瞬间，我动了。在那头猛虎彻底失去耐心做势欲扑的瞬间，我动了，不是后退，而是猛地向前冲了2步。在所有人惊骇欲绝的目光中，我把自己手里那把乱七八糟的干草枯枝用尽了全身的力气，朝着猛虎侧面狠狠地扔了过去。干草和枯枝在空中散开，飘飘扬扬，有几根甚至落到了老虎的头上。猛虎被这毫无杀伤力的攻击彻底弄懵了，巨大的头颅甩了甩，低吼一声，他放弃了眼前的皇帝，带着一股腥风朝着我猛扑过来。惊呼声四起，皇上目眦欲裂，搭箭上弦就要射出。就在这生死一线的关头，异变陡生，猛虎扑到半空的身体突然毫无预兆地向下一沉，像是被一股无形的巨力狠狠地从空中拽了一把。一声闷响，他那庞大的身躯竟然直接陷进了我刚才扔干草的那个土坡里，尘土飞扬，地面塌陷，露出了一个黑黢黢的巨大深坑。坑底传来了猛虎愤怒又带着一丝惊恐的咆哮和徒劳的挣扎声，还有令人牙酸的骨裂声，清晰可闻。所有人都惊呆了，他们看着那个突然出现的大坑，看着坑里徒劳挣扎的猛虎，又看看站在坑边心有余悸地拍着胸口的我。现场一片死寂，只有坑底老虎不甘的咆哮在林间回荡。后来才知道，那个地方是前朝废弃的一个大型陷阱，专门用来捕猎熊、虎之类的大型猛兽。年深日久，陷阱早已被厚厚的落叶和浮土覆盖，表面只长了些低矮的灌木，看起来就是一个再普通不过的小土坡。我扔的那把干草枯枝纯粹是算准了方位和时机，用一种匪夷所思的方式给那头老虎指了一条明路。尘埃落定，皇上被侍卫们护着走到了坑边，他看着坑底那只摔断了腿、奄奄一息的老虎，又看看灰头土脸、惊魂未定的我，眼神复杂的难以形容。苏才人，你扔的那把草……我挠了挠头，心虚的解释：我算着那里好像有个坑，就试试看。皇上沉默了半晌，最终只从牙缝里挤出了2个字：回宫。围场惊魂之后，乾清宫的气氛变得有些微妙。围场惊魂之后，乾清宫的气氛变得有些微妙。皇上看我的眼神添了几分深沉的探究，还有一丝连他自己都未曾察觉的难以言喻的忌惮。他不再让我住在偏殿，而是赐下了一座独立的宫院，亲笔题名静安居。这宫院离我的寝宫不远不近，规格之高远超一个才人应有的分力，赏赐如同流水一般的送了进来，绫罗绸缎、珠宝珍玩堆满了整个库房，但我却被变相的隔离了。除了每日按时送东西的太监，很少再有人能见到我。我对此也乐得清闲，每天就在静安居那个宽敞的大院子里晒晒太阳，嗑嗑瓜子，研究一下御膳房今天又推出了什么新点心，偶尔还会怀念起乾清宫偏殿那张睡起来特别舒服的硬板床。再次见到皇上是在3个月之后。静安居的腊梅开得正好，暗香浮动，他独自一人踏雪而来，没有带任何随从。我正坐在廊下，抱着个暖炉，看雪落满庭院，日子过得倒是惬意。托皇上的福，我懒洋洋地应着，连身子都懒得动一下。他在我旁边的石凳上坐下，沉默地陪我看了一会儿雪。苏才人，朕想了很久。想什么？你到底想要什么？我转过头，认真地看着他，
那双总是睡眼惺忪的眸子，此刻却清澈见底。我想要的一直都很简单，是什么？活着，吃饱，睡好。我掰着手指一个一个地数，最好还没有人来打扰。他看着我，眼神很深，仿佛要看进我的灵魂深处。就这么简单吗？就这么简单。你可知，你这一身的本事，是多少人求而不得的？皇上，算命这玩意儿，其实就跟一把刀剑一样，用得好可以救人，用得不好就会害人害己。我胆子小，怕折寿，更怕麻烦，就想安安稳稳的当条咸鱼，晒晒太阳，偶尔翻个身，就心满意足了。他沉默了，看着庭院里那一片洁白无瑕的雪，久久不语。开春之后，一道册封圣旨如同一块巨石投入平静的湖面，震惊了整个后宫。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才人苏氏，性行温良，淑德含章，静容婉柔，有母仪天下之风，兹特册封为皇后，入住中宫，钦此。我直挺挺地跪在地上，整个人都懵了。皇后，那个传说中要母仪天下，统领6宫，每天从睁眼忙到闭眼，比生产队的驴还累的职位。娘娘，接旨啊！我回过神，看着那卷明黄的圣旨，感觉像在看一个滚烫的山芋。这旨意能抗吗？宣旨太监的腿一软，当场给我跪下。我的好娘娘，您可慎言啊！凤冠霞鹤，沉得要命。我顶着那几十斤重的行头，像个没有灵魂的木偶一般，被宫人摆弄着，完成了那场繁复的令人发指的封后大典。我接受了文武百官和6宫妃嫔的朝拜。柳嫔跪在下面，看着我的眼神里淬满了毒，却又带着一种深深的无力与绝望。典礼结束，回到比静安居更加金碧辉煌，也更加空旷的凤仪宫，我累得直接瘫倒在了那张巨大无比的凤床上。快帮我把这要命的东西都给卸了！宫女们忍着笑，七手八脚地帮我卸下了那沉重的头冠和繁复的礼服。晚上，皇上来了，他挥手平退了所有宫人。感觉如何？我正揉着自己快要断掉的脖子，脖子要断了。他低笑出声，走到我身后，伸出温热的手指，轻轻地按上了我的后颈，力道适中，不轻不重。我舒服得像只被顺毛的猫。为什么是我？为什么是我？我问出了憋了整整1天的疑问。他的手指停顿了一下。因为你懒，因为你怕麻烦，因为你只想当条咸鱼。朕的江山太大，这后宫的水太深，朕需要一个皇后，一个不会兴风作浪，不会结党营私，不会处心积虑地想生下皇子来争权夺利，甚至最好是连这凤位本身都不太想要的皇后。只有这样，朕才能安心，这后宫才能得到真正的安静。我趴在柔软的锦被上，沉默了。原来他看中的恰恰是我这条咸鱼的本性，无欲无求，才能成为他用来平衡后宫、稳定前朝的那颗最放心的棋子。所以我就是个镇宅的吉祥物。可以这么说。那皇上，咱们打个商量。什么？那皇上，咱们打个商量。什么？皇后该干的那些活儿，能找人代劳吗？例如？比如管理6宫的份例账本，跟那些闲得发慌的妃嫔谈心，主持各种祭祀大典。我掰着手指数，这些最好都别来找我。可以。真的？他眼中的笑意越来越深。君无戏言。他俯下身，凑近了些，温热的气息拂过我的耳畔。你只需做一件事，好好待着，啥也不用管。成交。我笑了，笑得眉眼弯弯。从此，后宫出现了一道亘古未有的奇景。皇后娘娘，也就是我，常年凤体抱恙，闭门不出，象征着6宫最高权力的凤印，被我大大方方地交给了性子最是稳妥又无子嗣的贤妃。
管理工人和对账目这些琐碎的事务，则被我打包甩给了精明能干的德妃。至于那些妃嫔们之间争风吃醋的官司，我一概不理，一律让他们去找皇上自己头疼去。我只负责在每年几次必须露脸的重大场合，比如祭天、国宴上，顶着那顶沉重的凤冠出来，当一块安静而华美的吉祥物，然后火速缩回我的凤仪宫，继续我的咸鱼大业。御膳房绞尽了脑汁，每日研究新菜式，只因皇后娘娘我是他们最重要也是唯一的头号品鉴官。皇上隔三差五会来凤仪宫，有时是批完了奏折过来坐坐，喝一杯我泡的其实是宫女泡的清茶，有时他只是单纯的过来安安静静的看一会儿书。我们很少说话，各忙各的，气氛却有种诡异的和谐，就像两条在同一个鱼缸里互不干扰，各自吐着泡泡的咸鱼。当然偶尔也会有不得不出手的时候，比如柳平的娘家又开始不安分，在老家强占民田闹出了人命，苦主一家进京告御状，却被柳家派人在半路上截杀。消息被贤妃悄悄递到我这里，我看完纸条叹了口气。在柳平下一次来请安时，我一边打着哈欠，一边无意间提起，我最近总做噩梦，听说西教的乱葬岗最近不太平啊，总有人听到半夜有女人的哭声。柳平妹妹，你一向八字轻，这几天夜里可千万别出门。柳平的脸当场就绿了，回去之后就吓得大病了一场，连夜写信回了娘家，不知他信里写了些什么。总之柳家迅速收敛了所有动作，不仅归还了田地，还破天荒地赔了一大笔钱。苦主一家拿着钱远走他乡，一场可能掀起泼天大案的风波就此消弭。再比如镇守边关的大将军凯旋归来，功高震主，朝中立刻有人密报说他私藏龙袍，图谋不轨。皇上震怒，却又苦于没有实证，更忌惮他在军中的巨大威望，一时之间陷入了两难之境。那天他来到凤仪宫时，眉头紧锁，我正和几个宫女玩叶子牌，输得满脸上都贴满了白色的纸条。他挥手让工人退下，坐在我对面。替朕算一卦。算什么？算中间。算不了。为何？人心隔着肚皮，最是难算，算不准。我头也不抬。不过嘛，陛下，您要是实在不放心那位将军，不如请他夫人进宫来喝喝茶，聊聊天。皇上眼神微动。3日后，将军夫人奉诏入宫，我设了小宴，席间只闲聊些家常，问问他家乡的风物，聊聊戍边的辛苦。将军夫人是个爽利人，说起边关将士的不易，说到动情之处，几度落泪。临别时，我仿佛随意地问了一句：夫人，将军常年在苦寒之地，身上的旧伤可还时常发作？听说北地有一种白狐皮，最是保暖养生，我库里正好有2张上好的，回头让人给将军送去。将军夫人感激涕零，叩谢而去。第二天，那位功勋赫赫的大将军亲自押送着10几辆大车来到了宫门前，车里装满的是他多年征战缴获的准备留作传家纪念的敌国珍宝，随行的还有一封他亲笔所书，言辞恳切的请罪奏书，言明自己私藏战利品，心中惶恐不安，愿将所有宝物尽数献于国库，以赎其罪。皇上看着那堆积如山的珍宝和那封奏书，良久，长长的叹了口气。宣旨，加封定国公，此丹书铁券，世袭罔替。一场可能的腥风血雨，君臣猜忌，又消弭于无形。日子就这么不咸不淡，如水一般的流淌过去。我在皇后的位置上一躺就是10年，我成了大梁开国以来最不像皇后的皇后，却也是在位时间最长最安稳的皇后。整个后宫在我的懒政之下，竟然诡异地维持着一种表面的平和。岁月静好，咸鱼满足，一个小太监轻手轻脚地跑了过来。贤妃娘娘前人来问，下个月是太后娘娘的60圣寿，这寿礼的规格和礼单。我眼皮都没抬，挥了挥手，让贤妃自己定，按旧例加3成就行。是。没过一会儿，
又一个小宫女跑了过来。想要，德妃娘娘说下级6宫的分礼银子，让德妃按账本发，不够的去找内务府总管要，别来找我。脚步声远去，世界终于彻底清静了。我满足地叹了口气，拿起一块荷花酥，轻轻咬了一口，酥香满口，甜而不腻。御膳房这帮人的手艺是越发精湛了。摇椅轻轻地晃着，我闭上眼，感受着这偷来的浮生半日闲。一个沉稳的脚步声再次响起，停在了我的身边。一个沉稳的脚步声再次响起，停在了我的身边。我懒得睁眼，就知道是谁来了。皇上今儿个的奏折都批完了。那帮老头子今天没吵架？吵了。还是为那条运河的拨款的事吵赢了吗？朕让他们吵够了，然后把预算砍掉了30%。朕说再吵就全砍了，然后他们就都闭嘴了。我扑哧一声笑了出来。皇上英明。他似乎在我旁边的石凳上坐下了，安静了一会儿。我睁开眼，夕阳的金光落在他身上，为他硬朗的轮廓镀上了一层柔和的光晕。我诚实地点了点头。除了那顶凤冠太重，带着鸭脖子之外，其他都挺好。他低低地笑了起来。朕有时会想，把你推到这个位置上，是不是委屈你了？我缓缓地坐起身，伸了个大大的懒腰，筋骨都发出了满足的轻响。不委屈啊。我端起那碗冰镇酸梅汤，美美地喝了一大口，然后对着他露出了一个大大的心满意足的笑容。皇上您看。我指着天边那片绚烂如画的晚霞，指着庭院里那些开得正盛的牡丹，指着小几上那些精致可口的点心。不用早起请安，不用跟人勾心斗角，不用管那些乱七八糟的账本官司，想吃就吃，想睡就睡，还有人按时按点的送钱送东西。我拍了拍身下这张铺了7层软垫，摇起来舒服的能让人忘记所有烦恼的紫檀木摇椅，满足的喟叹了一声。这日子简直就是为咸鱼量身定做的，躺得可舒服了。皇上看着我，看了很久很久，最终他也笑了起来。那笑容里有释然，有轻松，还有一丝他自己都未曾察觉的如释重负的暖意。舒服就好。他伸出手，自然而然地拿起我碟子里最后一块荷花酥，放进嘴里，咬了一口。那朕就放心了。看着皇帝陛下像个小孩似的，我也懒得计较，只是换了个更舒服的姿势窝在摇椅里。我盘算了一下自己这10年的皇后 KPI， 吃饭、睡觉、晒太阳，偶尔算个命当业绩调剂。结果呢，后宫和谐了，朝堂上也跟着清静了不少，皇帝好像也越来越爱往我这儿跑了。我心满意足地打了个哈欠，懒懒地想，皇后这份尊荣，除了名头重了点，倒也没什么活干，当真是舒坦。